在台北市内湖区，一名15岁的少年，昨天的傍晚6:10左右，当时呢，他是偷开外祖父的车，但是呢，是个无照驾驶，而且疑似对车子并不熟悉，蛇行乱窜，整辆车冲进了小吃店，造成了3死2伤的一个惨剧。根据了解，这名少年他的父母亲是离异的，是祖父母来隔代教养，高中之后跟父亲同住，现在是高职进修部的餐饮科。而至于他的祖父的部分，因为是出国的，但是车主呢也设过失致死罪。可以看到爸爸说不知道他偷偷开车出门，在发生意外之后，他的爸爸也赶快来到警局陪同进行一个侦讯，在昨天晚间夜间是停止侦讯的，并且也要通知他的祖父到案，因为要来追究一下疏于保管车辆的责任。两个人被依过失致死罪嫌移送，以及函送士林地检署少林法庭侦办，同时在今天也会针对死者部分来进行相验。那么警方的调查就表示，这名少年说因为会车的时候太紧张了，所以呢就错把油门当成了刹车踩，导致车速过快，事实上他是先撞上了一名机车骑士，之后再猛力的冲到店里头，所以造成有2名顾客在店内用餐，这客人重伤不治。受害者家属真的气炸了，没办法接受，在社群平台直接开呛，也怒轰爸妈没有生脑给你吗？同时住在附近的民众也说，今天早上经过真的心很酸，现在也不知道你走在路上还是呢在餐厅内用什么才叫做安全，一个家庭的失能造就了好几个家庭的不幸。这样的意外也让大家想到，在过去在2018年，当时有一位21岁的这名少年，那么也是无照竞速造成了3死，当时被判了12年的有期徒刑。而至于在昨天发生这个意外，无照驾驶来找朋友，太紧张，结果呢撞进了店里头，造成了3人死亡。马路车来车往，突然一辆休旅车飙速漂移蛇行，直接失控大逆向，猛力撞进路边店家，车身瞬间弹跳抖动，用餐客人惨死轮下。换个角度再看一遍，骑士闪都没得闪，连人带车秒撞飞。旁边另一名骑士看傻眼，幸运逃过一劫。但撞击巨响后，传来机车摩擦路面声音，让周围民众全都头皮发麻。我妈就直接坐在那边，然后看到一个人就直接贴在墙壁上，那个人是直接贴死在墙壁上，然后七孔流血，下面那个骨盆好像就全部碎掉，然后脚就已经都没知觉。说在台北东湖市场17号傍晚6点多，15岁少年趁着外公出国偷走钥匙，驾驶休旅车外出找朋友，疑似会车时太过紧张，加上操作不熟悉，当下分不清楚刹车及油门，失控蛇行撞进臭豆腐店，造成51岁女客人、60岁男客人及路过的男骑士全都伤重不治。店内女员工和老板娘则是烧烫伤，意识清醒。而警方也在车内搜出电子烟弹，采集相关的尿液、血液，已经初步的这个排除相关的毒驾跟酒驾的部分。后续这个少年才会依这个过失刑法过失致死，移送士林地方法院的少年法庭做后续的审理。脸书社团有网友指出，车祸的菜市场仍弥漫浓厚的血腥味，死者家属也气愤怒轰：“你把我家人撞死，爸妈没生脑给你吗？”而据了解，闯祸的少年原本由祖父母隔代教养，高中后父亲带他到新北市。同学也透露，少年3天前有向他提过想学开车，当时提醒他没经过训练，千万别乱尝试，不要再接到电话，对方就说出事了。少年父亲深夜也紧急前往警局，一路神情凝重，不发一语，还不忘替儿子带晚餐。后续受害者家属也将等待检察官进行相验。至于车主外祖父，恐怕也会因为疏于保管车辆，被依过失致死罪嫌送办。接着，周家人关于台北报道。好，接下来看到这名15岁少年涉嫌呢无照偷开祖父的车找朋友，那么眼前网友发现他在脸书社团发文表示要买权力车。好，这个权力车他说价钱越低越好，可能需要分期。消息一出，大家也来留言怒轰了：未成年无照开车还想骑车，去下跪道歉了吗？再出来再来找找看有没有进站99代吧。好，发生这样的意外，甚至呢3天前还表示要上网路要来找权力车。那么另外再来看到是高雄市区有一辆汽车往右边的停车，后方呢有外送员直接骑了上来撞上去，原来这名外送员他是一边骑车一边滑手机，所以当场惨撞。另外在台南是有一间警察局前休旅车左转撞飞后方超车机车，骑士整个滑行了10公尺。
轿车路口往右切到慢车道，正准备停路边停车格，突然遭到后方外送员追撞。我的车受伤啊！驾驶大喊一声，摇下车窗对外送员抱怨。追撞车祸发生在高雄林雅区，驾驶查看行车记录器，发现外送员当时竟然低头专心滑手机，才会追撞摔车。我的车受伤啊！台南市北区则是警局大门口，修理车减速缓慢左转弯，撞倒高速行驶的机车，骑士喷飞在地上滑行10公尺。影片 po 网后，网友留言说：“这警局前好容易出车祸，车速挺快的，不知道是不是要回转。高雄新兴区商店前，数十台机车违停人行道，骑士突然冲出来牵车大逃杀。因为远警来开单取缔，有人反映比较慢，当场吃红单，开罚600到1200元。我已经开了，好，没问题。对，那就是收罚单。对，你按这帮我移到有停车格的地方。屏东市区女骑士停等红灯，但脚踏板上放了一根至少3公尺长的纸箱，一手抱住一手骑车，但这样也能骑吗？网友调侃说，这纸箱比我的命还要长，这一倒横扫千军的概念吗？在屏东没什么是机车载不动的，大马路上机车弱包铁，发生车祸容易摔得满身伤，骑车不要滑手机，前车要转弯，速度要放慢，不要违停人行道，只是为了买个东西换来上千元罚单，根本不划算。记者金钟王书红南部综合报道。好，再看到恐怖的车祸，这是苗栗有一名30岁的女子酒后开车上路，在造桥一处的弯道过弯失控，直接往路边冲，撞上了在家门前抽烟的茶行老板，同时车辆波及了两间民宅，把梁柱连根拔起。而离谱的是，这名女驾驶一度拒捕，还跟警方大吵大闹。我们也在打电话，你可以尊重吗？我们可以通过。你身上酒味那么重。修理车女驾驶，她开车高速冲撞路边两户民宅，还撞上站在门口抽烟的茶行老板，把人撞倒在地，脑浆四溢。她闯祸拒捕，甚至跟远警大吵大闹。你要不要配合？你没有那个，你先回答我问题。你要不要配合？你没有那个可以配合吗？怎么没有权利？你们有这个权利？那我要逮捕了。事发在苗栗造桥，女驾驶酒后开车高速过弯失控自撞，不但把民宅梁柱和铁卷门撞坏，还撞死无辜的茶行老板。就听到砰一下很大声嘛，盆栽之类通通都撞了一大堆了。就是来了看到人就躺在那边了。他说他有酒驾前科，然后他那台车是全力车。据了解，女驾驶酒测值0.32毫克，她过去就有酒驾前科，这回又何妨开快车铸下大错。至于台中，则有男驾驶开车开到精神不济，居然自撞路边围墙，四轮朝天，顿时底盘还窜出白茫茫的烟尘，反而造成黄姓男子头部及双手擦挫伤。场景转到云林，货车开在产业道路，突然路口冲出一部机车，货车闪避不及撞上女骑士，倒地送医不治，有民众怀疑是杂草挡视线酿成车祸，制造车辆应礼让干道车辆。警方调查，女骑士是骑在知道应该礼让干道上的货车先行。至于杂草，相关单位也火速清除。恐怖车祸，一撞夺命。记者庄正贤、廖文斌、韩俊兴、王世涵，苗栗云林、台中采访报道。朋友都知道我是很挑剔的，防晒乳我选 Kate 皇家呵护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，因为它有媲美蓝光神盾的抓藻植萃，保护我在阳光下延缓肌肤老化，维持青春弹力，可以防御工作环境里的3C 商品各种光源对肌肤的伤害，擦起来清爽不黏腻。我特别喜欢它做到海洋友善，365天天天抗光抗老化是我的保养日常。你呢？呵护您，呵护全家人，专属你的 KS Royal Care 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。